山姆花月底新品测评。说实话，这个月的沙姆新品真的左挑右挑，左捡右捡，捡出来这么几样。第一个先来试一下这个伯爵芝士蛋糕，真的超级贵，我从来没在上买过这么贵的蛋糕，99.9块。还好吧？你之前每个蛋糕都不是89.99，就差10块吧？之前我觉得大概是60、70的水仙，表面还是非常好看的。你先尝。这个口下去好像是有好几层，上面是那种就是伯爵红茶的味道，但底下就是你只要连着底下一起吃，它就是那种渣渣乎乎的那种口感。反正底有点腻。从我这个不专业的点评来说，它这个里面就是巧克力混着芝士的那种夹心，然后这底下一层，包括这个侧面全部是那种饼干渣子做的那种边儿，很有层次感，看着很好看，但是真的有点腻。相较于之前那几个蛋糕，我觉得这个定价确实贵了点，没有看到成本在哪。又贵又不好吃的感觉。接下来咱们来清口尝一下这个，虽然有点贵，但配料还可以。椰西瓜汁，看它这个配料只有72%的西瓜汁、椰子水和甘蔗汁没了。好丝绸感，真的是西瓜榨的那个汁，能喝到那种西瓜的纤维，一丝一丝的，就有点像喝那种奶茶店的感觉。喝的时候那个西瓜味就扑面而来的。它的椰子味是淡淡的椰子水的感觉，但是加了那个甘蔗汁之后，它就变得很甜，不是单纯西瓜汁。纯西瓜其实本身是不甜的，对，而且比较清爽。它需要一些糖来调味，但如果没有糖，它就用甘蔗汁代替，让它健康度提升了一点。但实际上其实糖分还是有的，只是它来源不是从白砂糖而已。接下来试试这个贝果三明治，这个官方说明是可以用微波炉，也可以用空气炸锅。微波炉就是口感更软嫩一些，空气炸锅就是更酥脆。再来试一下这个厚切培根的，哇哦！它这个底下还有蛋，有一层这种蛋饼。哇，好大一块叉烧吧，这个是。哇，这个有点过瘾。然后上面有那个奶油蘑菇，会不会很肥啊？非常浓郁的酱，就是有点像那个意大利面，就是像那种奶油蘑菇意大利面的味道。而且这个贝果很厚，这培根放在里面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强的存在感，我以为会很有咀嚼存在感，其实是更多是贝果那种软嫩的感觉。接下来是这个烟熏火腿片，我感觉这个是每个那种咖啡店都会做的一个味道，看来很阳光，整个对阳光蛋、太阳蛋。然后下面是3片这个火腿，哇，好烫，然后有那种芥末酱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个就属于很经典的那种早餐的口味，对，很香，然后是那种咸香的。最后有空气炸锅版的糖盐鸡块，这个你做的真挺完美的，再铺点这个芝麻菜，有点 brunch 的感觉了。而且你听它这个声，酥脆的。我发现它这个营养搭配还是考虑到了，3个是完全3类型的蛋，这个是炒蛋，前面的是有煎蛋，还有蛋饼。哦，这不是炒蛋，这是这种鸡蛋酱，好漂亮呢。来一口，可以，这个大口咬。肉是很软嫩、很多汁的那种肉，不是说柴柴的鸡胸肉，有点像餐前面包那种越嚼越香的感觉。果然需要耗时的东西都是更好吃的。接下来尝尝这个凑数的凤梨酥，这不是凑数的，我这上面写了用洞庭湖麻鸭蛋古法制的咸蛋黄，一定好吃。2个盒子。有什么区别吗？一个是凤凰酥，一个凤梨酥，就里面一个是有凤梨，一个是有凤凰的。它这种软软的，不是那种很厚很硬的。我这个有咸蛋黄，我咸蛋黄好香。加了咸蛋黄之后，就是变得很香，然后里面有那种沙沙渣渣的口感。接下来，如果说从价格上，我觉得这是最贵的 ，Double Cheese Camel Focaccia， 看起来很高级吧？其实就是一个中国产的叫佛卡夏的东西。卖相说实话有点一般。看一下这个图案，卖相。尝一下，感觉这个蓬松度特别像一个烧饼。配着淮南牛肉汤吃，这个辣丝还是蛮绝的，里面有很浓郁的那个番茄酱，就是很香，是一个好吃的披萨，但我只能把它当披萨吃。至于什么佛卡夏，我觉得就是不同的叫法。